大家好，我是丹丹。今天给您分享的是通过我们疏通我们手上的穴位来刺激我们肺经的一个这样作用的。我们在中医中讲呀，越是身体的末端进行一个刺激，比如说最典型的，比如说刺血呀、按摩呀、艾灸呀、刮痧呀，我们身体的一个末端，它是可以起到一个杠杆的作用，来滋养或者说是疏通或者说是保养我们五脏的一个效果的。那么我们今天给您分享的就是通过搓揉我们的大鱼际来改善我们的肺经疏通的一个方法，它能让我们的后背发热，然后减少鼻塞、感冒、流鼻涕、鼻炎的这样的情况。好，具体的方法呢非常简单，我们的双手平行，然后用我们的手掌一个大鱼际进行一个左右的一个摩擦，这样子大鱼际。那这个动作的要点呢，它不在于我们的手上，而在于我们的肩膀和肘部，要做到沉肩沉肘这样一个动作。也就是说，我们的肘部呢和手部呢、肩部呢一定要放松，然后呢来这样子左右搓揉我们的大鱼际。我们的肩膀要放松，这样的话才能够使我们身体这个气的一个流动。好，我们这样每次呢搓揉49下呀，我们这个身体后背的一个部分呢就会一个发热。如果感觉不到后背的发热呢，那就说明您背部这个膀胱经没有疏通。那么经常这样练习呢，它是可以起到疏通肺经的一个作用。好，小方法中呢蕴含着大道理。我们今天的这节分享呢就到这里，欢迎您跟着丹丹的视频一起来锻炼，谢谢。